听一首音乐，品一段人生。这里是小猴子音乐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。前几年火遍全球的鸟叔，相信大家都还记得，他的歌曲的旋律非常的劲爆且洗脑，听完第一遍就会忍不住的一直单曲循环。当年他凭借着一首《江南 Style》瞬間火遍了全世界，如今这首歌的全球播放已经超过了44亿。这首《江南 Style》是鸟叔众多成名曲中最火的一首，劲爆的旋律加上魔性的舞蹈，让全世界都引起了一场骑马舞风。但不得不说的就是这个活动量，鸟叔怎么就瘦不下来呢？鸟叔用实际行动告诉了我们，运动是减不了肥的。오빤 강남 스타일 강남 스타일 오빤 강남 스타일 강남 스타일 오빤 강남 스타일 Everybody say 쩍쩍지근해 껄쩍지근해 시끌벅적거리네 너무 좋아 북적거리네 동서남북 강남 강북 싹 다 보여줘요 hands 销声匿迹了这么多年的鸟叔居然又出了新歌，鸟叔带着他的最新神作 That 再次回到了大众的视野。虽然曲风跟前几年略微有点变化，但依旧魔性，依旧洗脑啊。Like that. 알랑가 몰라 왜 화끈해야 하는 건지 알랑가 몰라 왜 발끈해야 하는 건지 而每次听到这首绅士的时候，我的脑海总是会莫名其妙地浮现出这句话：浙江温州江南皮革厂倒闭了。I'm a motherfucker gentleman. I'm a motherfucker gentleman. 好了，本期节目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